观众要看的是说，一种说啊，因为你动作好看，所以我喜欢你。第二，大概是更多的人是因为，哎呀，黄飞鸿你演的真好看，黄飞鸿的动作也好看，故事也好看，所以我喜欢你。啊，你演的精武英雄也好看，你演的张三丰也好看，但是我演过很多其他电影，你会觉得不好看。打还是用同样的方法的，我在那儿打，我还是用同样的动作导演在那儿设计，但是因为你不喜欢那个故事，所以我在里头打得很辛苦，你也觉得不好看。所以这个道理告诉我们是说，观众最后看的是一个人的故事好看，打得也好看，那他就比较全面的喜欢。他并不会说因为你打跆拳我觉得喜欢，打韩国拳我喜欢，但是那个故事不喜欢，你打得再好他也不会喜欢。所以电影跟现实中还不一样，我们讲视觉、听觉、感觉一起融在一起了，才给你一个整体的感受，说啊，我喜欢他，或者我不喜欢他。快手，拥抱每一种生活。